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国禁闻》特别节目《新唐人2020十大中国禁闻》。节目一开始，首先带您来关注今年夏天在中国泛滥的大洪水。从五月底到八月中旬，中国南方有20多个省被泡水，数千万人遭灾，失去家园和生计，农田被毁，颗粒无收，惨况空前。但是，面对如此严重的灾情，中共官方却几乎没有救援。党媒还宣传说，洪灾不是坏东西，被淹地区水雾缭绕，美如仙境。为了上保河南，下保江苏，我们安徽人付出了太多了。灾情过后，要是有安徽人走到你家门口要饭，就请你给他一口吃的吧。这是被洪水淹没了家园的安徽民众的哭喊。2020年七月下旬，在长江、淮河、巢湖三线抗洪的压力下，中共在安徽省开启蓄洪，要民众舍小家为大家，导致境内洪水泛滥，农田被淹，很多人失去了家园。我一直不好意思跟老乡们说，因为全网都在宣扬为安徽人点赞，安徽人舍小家保大家，但是对于我们农民来说，种着300亩田的水稻真是倾其了所有，承包费、种子费、农药费、人工费，他就这样被淹在了水里。我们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接下来的生活。2020年夏天，中国南方27个省遭遇了持续2个多月的洪水灾害。四川乐山、重庆綦江、安徽黄山分别遭遇70年、80年和100年来最大洪灾。长江出现5次洪峰，水量一次比一次大，三峡大坝开启的泄洪孔数也越来越多，直到最后完全不顾下游的死活，11孔全开，造成下游数千条河流水位超警戒，数不清的水库开闸泄洪。长江中下游地区从宜昌、武汉、九江直到上海，沿途各省市一片汪洋，受灾人口数以千万计，房屋桥梁垮塌，人畜被洪水冲走，农田被淹被毁，灾情惨重。很多地区的水库无预警泄洪，洪水夜间突袭居民，造成重大财产损失。水灾来的时候就是夜里啊，3、4点钟的时候开始上水的嘛，水就排不掉了。我们在菜市场做生意的嘛，19号凌晨嘛，没有，我们那边政府没有通知啊。如果通知的话，怎么会我们损失这么惨重啊？我们现在整个镇上已受淹的，基本上东西都没有处理出来，都是水已经开始涨了，然后才开始处理东西，根本就来不及。我们现在镇上很多个体户的话，大商户是损失。就我们自己来说，我地里水深，最深的时候将近可能有2米深。江西也是受灾极为严重的省份之一，仅中共官方公布出来的数据，受灾人口就有900多万，直接经济损失340多亿。七月中旬，鄱阳湖水位上涨至历史最高位，水域面积也达到近10年最大，鄱阳县险情环生，问桂道围堤、昌州乡中州围、双岗镇围堤等14座围堤相继出现漫决，数十个村庄变成汪洋。近50000户人家受灾，15000亩耕地被淹，水稻基本绝收。九江市也形势严峻，政府要求民众自行撤离，投亲靠友。撤离怎么样啊？多了没地方撤离，没地方撤离，围住了，困住了，现在情况很紧急，非常严重，老百姓无家可归，现在没吃的，你能弄点来资助一下他们吗？那你帮我报道吗？一定要报道。好好报道一下，感谢你们哈，为老百姓做点事。面对如此严重的灾情，中共高层完全没有反应，地方政府也几乎没有救援行动。而中共党媒新华社则发文卖萌，把肆虐的洪水比作顽皮的孩子，把被鄱阳湖水淹没的路面描绘成最美的水上公路，惊艳亮相，自带仙气。鄱阳官方的公众号鄱阳发布也发文说，洪灾不是一个彻头彻脑的坏东西，不全是恶，它也催生了善。山东省日照市兰山区融媒体主持人江腾则声称，洪灾严重是网络带来的错觉。更离奇的是，被洪水淹没的湖南凤凰古城，在中新网的报道中竟成了水雾缭绕的仙境。那么党媒无底线的报道到底是要掩盖什么呢？著名三峡大坝问题专家王维洛的分析或许可以解答。
今年的这个长江的洪水都是人为的，没有一个是天灾的，因为全部是你人为调度的，统一调度的。中国江河的这个洪水它不再是天灾，而是永远是一个受人控制的这么一个过程。王维洛说，三峡工程以及长江流域的100多个水库，加上鄱阳湖、洞庭湖上面的最主要的水库水文站，包括武汉、九江一直到上海的水位，湖口、城基岭、赣江的大水库，以及三峡上游的4个水库，这些水库的泄流量测流多少都是统一调度的。因此中国江河的洪水已不再是天灾，而是人为控制造出的人祸。中国债市违约规模已经连续3年超过1000亿。2020年，有中共国家信誉背书的大型国企更是成为债务暴雷和逃废债的主角。随着刚性兑付的国企信仰被打破，一时间信用债市风声鹤唳。外界认为2020已经开启国企债券违约元年，后续将会发生更多的暴雷。十大新闻之九，一起来关注2020年国企的债务违约潮。贸易战和中共病毒疫情的冲击过后，中共正面临难以解脱的经济困境，债务违约有越演越烈之势，甚至波及国有企业。数据显示，截至12月5号，今年的违约债券已有133只，违约金额超过1520亿元，其中国企和央企违约数量合计56只，占所有违约债券种类的4成多。特别是进入第四季度后，国企债券暴雷尤为频繁，甚至出现恶意逃废债的现象，大挫市场信心。11月10号，河南省国资委下属国企永城煤电10亿元债券到期未能兑付，引发市场巨大反响，多只国企债券被低价抛售。暴雷前20天，永煤才刚发行新债，还声称再融资能力并未丧失，资金充足。更令投资者不满的是，在宣布违约前，永煤将旗下优质核心资产价值35亿元的中原银行股权无偿划出。国有企业都是当权者手上钱权交易的筹码，国企下面的子公司就可以是他们利用那个母公司的招牌作为经营的筹码，一旦成功之后呢，他们的钱就可以倒到当权者的钱包里面了，他自己的口袋里了。假如是投资失败的时候，他就可以把那个烂摊子或者是那些债务由那个投资者或者是当地的政府承担。拥有1900亿资产的辽宁重点国企华晨汽车也被外界质疑逃废债。违约前一个月，华晨将其在香港的上市公司华晨中国30%的股权转到附属公司。相同的债权转移手法从今年6月开始已经被华晨多次使用。今年暴雷的大型国企还包括青海盐湖、盛京能源、天津房地产等，违约发生前几乎都是3A 评级。美国南卡罗莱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谢田认为，发债的中共国企和评级机构没有履行预警和监控义务，导致投资人损失惨重。实际上完完全全在共谋欺诈中国的投资大众，我觉得这个事情实际上是个更严重的问题，就是他们在未来会面临更多的国企违约的事件，他们还会继续的不去主动的把这些信用等级呢给降低，会导致更多的中国百姓投资人呢受更大的问题。中国金融稳定报告显示，全国有575家大型企业出现险情，其中272家资产负债率超过70%，97家严重资不抵债，还有67家申请破产重整。这个当然肯定是跟中国经济状况继续恶化，公司也好，那个银行也好，他们那个企业的这个债务水平偏高，杠杆率过高，而经济收益下降，跟这个有关。那现在就是中共显然呢，想着去帮助他们、扶持他们，都恐怕有点就是扶持不过来了，有点这种按下了葫芦浮起来瓢这种关卡上。外界认为，在经济下行的重压下，中共政府无法再兜底国企债务，使投资人的国企信仰崩塌，而这种信仰一旦丧失，将很难重建。另外，金融时报引述专业人士说，中资银行深受政策左右，有强烈动机支撑地方国企，一连串违约可能导致这些银行资产质量恶化。因为中共的金融国有化，所以中国的银行实际上拥有了世界上最大的坏账率，中国各个银行的坏账率
达到了25%，差不多四分之一。这次华晨及其他一些企业的出现的债务违约，只是开了一个头，这样的情况还会不断的爆发出来。如果达到一定的数量，那很可能是中国银行业的末日。2020年三季度的财报显示，五大国有银行的利润和坏账都出现恶化。11月中，中共银保监会发布通知，认定包商银行发生无法生存触发事件，并同意其进入破产程序。BBC 报道认为，中国的投资和信贷严重倾向国企和城投公司，导致资源错配，进一步加大了系统性金融风险。摩根大通预计，中国接下来会出现更多的债券和贷款违约。华府中国问题专家石藏山表示，2020年开启的国企债务暴雷是中共国家信誉崩溃的前兆。中共多年来利用所谓的军民融合，取得美国先进技术和资金，用于发展其军事霸权，这一手法将不能够再通行无阻。2020年，美国政府从国防、贸易、金融多个领域，通过行政命令、贸易黑名单、外国公司问责法，对中国企业连出重锤，防范他们盗取技术、获取资金，让中共军方获利。美国国防部9月初向国会提交2020中共军力报告，揭示了中共军事现代化进程中以所谓的军民融合战略，将大量的私营企业沦为中共军企，帮助中共打造军事实力。五角大楼在此前已经认定华为和海康威视等20家中国企业由中共军方拥有和控制。八月新增中国交通建设公司等11家企业，12月3号再新增中海油和中芯国际等4家公司，使得这份中共军工企业黑名单上的实体总数达到35家。11月12号，川普总统签发行政令，禁止美国投资者购买被国防部列入黑名单的企业的证券。行政令于明年1月11号生效。富士罗素、纳斯达克指数和标普道琼斯指数等全球知名股票指数纷纷将上榜的中国公司从指数中剔除。与此同时，美国商务部工业与安全局扩大了出口管制名单，12月18号将中芯国际等近60家中企列入管制名单，其中有11家和中芯国际相关的半导体企业以及支持南海军事化的实体。商务部长罗斯在声明中说，我们不会允许美国本土先进技术帮助一个日益好战的对手建设军队。12月21号，美国商务部再发布军方终端用户名单，有58家中国企业、45家俄罗斯企业，包括中国航天动力技术研究院和中国航空工业集团下属的7家实体等。美国公司如出售产品给上述实体，无论是出口、再出口或转让，都必须事先取得许可证。其实美国政府呢，现在虽然是在一如既往的在做川普政府在做的该做的事，在继续围剿中共，就是最后的实际上一定要把所有的潜在的可能被中共用来窃取技术或军民两用技术用于军事发展的那些公司呢，所有这些漏洞都会一个一个堵上。12月18号，川普总统在国会参众两院的支持下签署外国公司问责法，强制在美上市的外国公司必须遵守美国的会计规则。法案规定，外国公司如果连续3年不能遵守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的审计要求，将从美国交易所退市。在美国资本市场上市公司，理论来说是无一例外要遵守萨宾奥斯里法案。可是呢，中国公司呢是一直不遵守。现在呢，推出了这个外国公司问责法，其实就是专门针对中国公司。从今往后呢，这个中国的这些概念股在美国上市呢，已经是非常的困难了。李恒清认为，川普颁布禁止投资中国军方公司的行政令和外国公司问责法，堪称双管齐下，一方面剔除财务造假、阻碍审计的中国企业，同时也避免中共军工企业继续从美国股市获取资金，有助于健全美国的资本市场，保护美国投资人的利益。这个法令的签署对中美贸易的一个最大的新举措，就是来自中国或者来自独家党的资本不能再今后进入美国，或者要得到更严厉的审查，这可能是一个历史性的转变。中美关系的40多年来，这可能是一个最大的行动了。
谢田认为，中芯国际这些中国企业被全球知名指数公司剔除后，不仅股票很难再获得外国投资人的青睐，债券评级也将或被调降，想借钱都很困难。不仅外国投资禁令发威，部分上了国防黑名单的企业被全球股票指数除名，被美国商务部列入出口管制的企业也面临原物料吃紧、设备断炊的命运。有专家预估，中芯国际恐怕撑不过一年。这一次范围是非常广，第二个打击的力度是比较大，尤其是以中芯国际最关键，中芯国际没了，华为基本上就断粮了，连中芯及其他一系列涉及到中共数字集权监控啊、情报系统的一大批的企业可能都要处于瘫痪或者是半瘫痪状态。唐金远认为，中芯国际作为中国最大的芯片制造商，美国政府对它的制裁意味着整个与中共数字集权有关的产业也将因此受到沉重的打击。美国政府在2020年明确区分中共与中国，针对中共进行制裁，10月份发布了共产党员的移民禁令，12月份又限缩共产党员及其直系亲属来美旅行的期限。这些举措呢，在华人中掀起了抛弃中共的新高潮。2020年10月2号，美国公民及移民服务局发布政策指南，明文强调，凡是申请移民的共产党员或其他极权主义政党的党员或其隶属组织成员都不会获得受理。7月份，美国媒体还报道说，美国国务院准备全面禁止共产党员及其家属入境美国。9月份出现了一例美国公民的父亲因中共党员身份在入境美国时被当场遣返，10年签证也被取消，移民申请被拒。对这个共产党员进行打击或者对签证进行限制的话，等于重新的表明美国的立场，也就是说共产主义是美国的敌人，是集权，是全球人的敌人。同时呢，他也给中国人民一个选择，他反对的是共产党，而不是反对的中国人。美国移民禁令颁布后，退党一词立即成为网络热搜，在全球退党服务中心网站办理退党证书的人数激增了几十倍。由于申请退党证书的人太多，全球退党服务中心还开通了在线办理退党证书的服务。是一个中英文的证书，打印下来之后呢，你可以在很多地方都可以用，有的人就是自己做一个纪念，有的人他需要提供给移民局，他在申请比如说经济庇护或者是在申请入籍或者是绿卡哈，他需要证明他不是共产党员身份的时候，那这个东西呢就是一个非常强有力的支持文件。美国移民禁令迅速在华人中掀起抛弃中共的新高潮，他们发起全球摘除五星血旗活动，呼吁亲共人士撤下中共的五星旗。在11中共建政71年前夕，旧金山华人在华侨总会的楼下手持没有国庆只有国丧等标语，高声抵制当地领馆的升旗活动。长期呼吁人们退出中共保平安的法轮功学员则每个周末在北美各大城市举办退党游行，声援3亿6000多万中国人退出中共党团队，并呼吁更多民众尽快退出中共组织，拒绝中共，远离病毒，天灭中共，天佑中华等标语传遍各大华人社区。除了颁布移民禁令，还调查中共统战组织，抵制党媒宣传，禁止投资有中共军方背景的企业。2020年，美国政府以空前的力度抵制中共渗透。美国国会众议院中国工作组9月底发布了首份全面反制中共的政策蓝图。10月1号，美国联邦众议员斯科特·佩里在众议院提出法案，要求认定中共是跨国性有组织犯罪集团，并采取针对性的打击和制裁措施。而最令中共当局害怕的，则是被多位美国政要反复强调的这句话。The communist government in China today is not the same as the people of China. The CCP rules with an iron fist over one of the great ancient civilizations of the world. This is not about the Chinese people. So when I speak of the threat from China, I mean the government of China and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The Trump administration will speak out and reveal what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believes and what it is planning, not just for China,and Hong Kong and Taiwan, but for the entire world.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does not equal China or her people. 明确区分中共与中国，
明确针对中共进行制裁，明确指出这不是在中美之间，而是在自由和暴政之间做选择。美国已经意识到真正的挑战来自共产党，并在全球吹响号角，召集盟友一同遏制中共。美国对中共的抵制也引发全球效应。2020年11之际，全球150多个团体在五大洲的61个城市举行11全球反共日的集会，呼吁自由国家联手抗议中共打压人权。而全球退党服务中心6月发起的打倒中共恶魔全球联署活动也得到了广泛响应。截止到2020年12月30号，在终结中共网站 endccp.com 上签名联署的人数已经将近40万，而且数字还在快速增长中。2020年在武汉爆发严重的中共肺炎疫情中开篇，十大新闻之五，让我们再次回顾当时的武汉。在中共官方的极力隐瞒之下，武汉从万家宴到野蛮封城，再到病患随地倒下，火葬场全天运转。官方宣称死亡2500多人，但是外界推算，实际的死亡数字可能要远高于此，不止十倍。进入2020年，香港民众的反送中抗争变得更加艰难。港府以中共病毒疫情为借口，颁布限聚令，限制民众上街集会，并对抗争人士大规模秋后算账。与此同时，中共彻底撕下了一国两制的面具，开始重手摧毁香港。5月21号，中共全国人大宣称将审议香港版国安法草案，要越过香港立法会，直接在香港立法。消息传出，全球哗然。5月23号，23个国家的198名政要组成联盟，发表声明谴责中共公然违反中英联合声明。25号，香港大律师公会发表声明指出，中共人大的做法违反香港基本法，破坏香港的司法独立。这个立法是一个黑箱的作业，完全没有香港立法会三读程序的一个保障，所以我觉得呢，这是一个赤裸的、公然的违反一国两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的基本法的规定。6月28号，数千名港人走上街头游行，抗议中共实施恶法。29号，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和商务部长罗斯先后宣布禁止向香港出口防卫用品，取消香港出口许可证豁免。30号，在一片抗议和谴责的声浪中，港版国安法被中共人大强行通过，当晚生效。该法条明确规定，中共政府可以在香港设立国安公署，并将分裂国家、颠覆国家政权等四项罪名加入基本法直接实施。中共从此可以用国安名义在香港任意抓人。7月1号，成千上万的香港人无惧中共的恐吓，走上街头抗议，要求废除港版国安法。港警严厉镇压，300多名抗议者遭拘捕。失去了司法独立，香港居民的人身安全立刻引发担忧。7月3号开始，与香港签有引渡条约的国家纷纷宣布暂停引渡，而面临严酷打压的港人则不得不改变抗争策略。多个抗争组织宣布解散，政治人物宣布退出政坛，普通港人开始自寻移民，年轻的抗争者流亡海外，更多人则选择留下来继续抗争。但是国安法下的大抓捕随之而来。7月29号，4名16到21岁的青少年首次被以违反国安法名义抓捕。之后，包括壹传媒创办人黎智英在内的民主人士不断被抓捕和检控，流亡海外的人士则被通缉。12名准备逃往台湾的年轻抗争者在海上被中共海警拦截，送往深圳关押。黄之锋、周婷、林朗彦被判刑入狱，港人的集会、言论自由等基本人权被剥夺。国际社会强烈谴责北京的行为，英、法、德、日、澳等27个国家发表联合声明，谴责中共违背一国两制的承诺，破坏香港自治。美国总统川普7月14号签署香港自治法案，支持对强推港版国安法、扼杀香港自由的个人和实体追责。Today I also signed an executive order ending U.S. preferential treatment for Hong Kong. Hong Kong will now be treated the same as mainland China.No special privileges, no special economic treatment, and no export of sensitive technologies.
8月11号，美国海关公告，从9月25号起，香港产品必须标示来源地是中国，不得再贴香港制造的标签。这意味着香港出口的产品将被课征与中国大陆一样的关税，百年自由贸易港毁于一旦。与此同时，港府打着国安法的旗号破坏香港选举制度。7月31号，以不支持港版国安法为由，取消了12名民主派参选立法会的资格，并以疫情为借口，将立法会选举推后一年举行。11月11号，中国人大常委会直接决定取消杨岳桥等4位现任泛民主派立法会议员的资格，全体民主派议员愤而辞职。自此，香港立法会沦为附庸中共的橡皮图章。10月14号，习近平发表讲话，声称要以深圳为粤港澳大湾区的重要引擎，完全忽略香港的作用。评论认为，香港日后的规划不但要听命于北京，还要依附深圳，大批在港企业准备撤离。从港府推出逃犯条例引发反送中运动，到中共违背一国两制承诺强推港版国安法，香港迅速失去了民主、人权和法治。往日自由繁荣的国际金融中心，如今变成了红色恐怖笼罩的危城。2020年在武汉爆发严重的中共肺炎疫情中开篇，十大禁闻之五让我们再次回顾当时的武汉。在中共官方的极力隐瞒之下，武汉从万家宴到野蛮封城，再到病患随地倒下，火葬场全天运转。官方宣称死亡2500多人，但是外界推算实际的死亡数字可能要远高于此，不止10倍。2019年11月、12月，一种新型致命性肺炎在武汉出现并迅速传播，但相关信息被当局严厉封杀，民众毫不知情，毫无防护，疫情不断发酵失控。12月31号，武汉市卫健委才对外公布称出现病毒性肺炎，但谎称可防可控，没有出现人传人。官方严格控制舆论，打压民间真实声音，爆料者李文亮等医生被污蔑为造谣，遭到警方训诫。这一次的瘟疫其实之所以失控了，最主要的原因之一就是政府的恶意隐瞒。因为隐瞒疫情呢，最多死的是老百姓，但是如果说公开疫情呢，允许真相传播的话，死的可能就是中共这个政权。1月13号，泰国出现第一起海外确诊病例，但即便如此，18号，武汉官方为粉饰太平，依然高调举办超过4万个家庭参加的百步亭万家宴。事后证明，这次活动造成了大规模群聚感染，当局的隐瞒误导致使疫情迅速蔓延，完全失控。1月20号，中共当局不得不改口，承认病毒人传人。1月23号，武汉突然宣布封城，而在此之前，已经有大约500万人离开武汉，前往大陆其他城市和世界各地。仓促的封城让近1000万武汉居民措手不及，超市被抢劫一空，居民被困在家，只能接受社区配给的高价劣质菜。中共肺炎患者迅速挤满了医院，武汉的医疗系统彻底崩溃，口罩、防护服、呼吸机等医疗物资奇缺，无数病患得不到救治，甚至很多医护被感染，网络上求救的信息铺天盖地。真的那种感染，第二天是那里报道的，可怕多了。他们医生出来的估计大概有10万人。我们今天那里10几个医生，一天都看了100多个，蛮多都已经不行了。千万不要等到人家相信政府，我觉得都全部都得要靠自己。但当时湖北官方声称，全省总共才感染549例，死亡24例。我们不需要你这种腐败的政府。你们搞我死，你们自己好，我把我们这边老百姓你们不得了，牺牲死我们这些老百姓，你们到底是人还是鬼呀、啊？还是魔鬼呀、啊？武汉国民记者方斌实地探访武汉第五医院，短短几分钟就看到有多具尸体被抬出。刚才三个，现在我数一下啊，四袋，1、2、3、4、5、6、7、8，有八个，这么多就能死了。这是几年？就昨天是吧？这死人这么多、啊，很多家庭出现多人感染、陆续死亡的惨剧，还有的患者突然发作，随地倒闭，也有的无奈选择自杀，有的医院胃疼床位，将活着的患者装入尸袋送走火化。
这个女孩追赶的是殡仪馆的车，她的妈妈因感染武汉肺炎去世，被拉走了。由于死亡人数众多，连尸袋一再告急，殡仪馆人手不足，有医院患者死亡多天，仍然放在急诊室得不到处理。武汉本地的火葬场全天候运转，也难以及时焚烧太多的尸体，当局不得不从外地紧急调来数十台移动焚尸炉。虽然武汉疫情极其惨重，但中共的统计数字却异常的低。截至3月23号零点，武汉官方公布的死亡人数只有2517人。同一天，当局开始陆续发放死者的骨灰盒。路媒报道说，仅武昌殡仪馆每天就发放500个骨灰盒，将连续发放12天。按这一数字推算，武汉至少有7-8家殡仪馆将至少发放42000个骨灰盒。只要是小学毕业的都算得出来至少死了多少人，他一个殡仪馆一天发放500个骨灰盒，也要争取到清明之前12天的时间把它发完，也就是6000个，最少一家殡仪馆6000个。六月份，美国华盛顿大学和俄亥俄州立大学的学者曾综合分析了大量官方和民间信息，联合发布一项调查报告。报告保守推测，3月23号时，武汉死于中共肺炎的人数已经达到了36000人，是官方数字的10倍以上。2020年，法轮功学员反对中共迫害已经21年。随着法轮功真相的传播和世界各国对中共邪恶本质的认识，国际社会对法轮功表示了空前的支持。美国政府首次发表官方声明，要求中共立即停止迫害，并制裁参与迫害的中共官员。全球35个国家的900多名政要也联署声明，支持法轮功，并要求中共立即无条件释放所有被非法关押的法轮功学员和其他良心犯。2020年7月20号，在世界各地，法轮功学员举办各种活动，纪念反迫害21周年之际，美国国务院发表正式声明，谴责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国务卿蓬佩奥在声明中说，对法轮功学员持续21年的迫害已经历时太久，必须停止。声明说，中共从1999年以来，始终试图彻底消灭法轮功以及和平练功的学员，而且至今仍在继续对这个群体进行镇压和虐待。蓬佩奥要求中共立即停止用卑劣手段凌辱法轮功学员，释放被监禁人员，公布失踪学员的下落。美国驻华大使馆和领事馆的中英文网站、驻韩国大使馆的官网等都转发了这个声明。时事评论员恒河指出，这个声明意义相当重大，这是美国联邦政府最高层在21年当中首次正式就法轮功问题单独发表的声明。美国政府现在终于最终认识到，美国现在和中共之间的这个它最根本的冲突并不在经济上，甚至都不在军事上，是在意识形态上，是在价值观上面的冲突。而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和法轮功学员的反迫害恰恰体现在是价值观和意识形态方面。时事评论员杰森博士认为，这显示出美国政府在某种程度上已经把法轮功的问题变成国策。某种意义上讲的话呢，法轮功的问题的话呢，已经不再是一个美国作为一个旁观者同情一个被迫害的一个少数的一个信仰的这样的概念，它变成了一个美国来实施它的国策的一个概念。7月20号当天，美国国务院主管人权事务的最高官员助理国务卿德斯特罗还在国务院会见了5位法轮功学员代表。美国国务院国际宗教自由大使布朗巴克电话连线参加了会议。美国国际宗教自由委员会委员加里鲍尔也给法轮功学员发来视频，表示会敦促美国政府彻查中共活摘器官问题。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在官方推特连发2条推文，要求中共停止迫害，并要求联合国特别报告员调查中共侵犯人权的行为。36位美国国会议员也发表声明，谴责中共迫害人权的恶劣行径。除了720，美国政府2020年针对中共迫害信仰也不断推出新举措。2月，美国与其他26国正式结成国际宗教自由联盟。6月，川普总统签署行政令，将国际宗教自由内容纳入美国外交范畴。9月，在第75届联合国大会上，川普提到美国政府正在推动宗教自由。10月，蓬佩奥在佛州演讲谈到，美国正联合全球盟友对中共宗教迫害者追责，
和往年相比，美国国务院发布的2019年度国际宗教自由报告更详细地记录了国际学术界对中共强摘奇观的调查。We have actually looked into allegations of it, and I encourage anybody who has information that we could use to nail this down to please be in touch with us. 12月10号，美国国务院再出重手，制裁17名侵犯人权的外国政府官员。迫害法轮功学员的厦门市公安局吴村派出所所长黄元雄赫然在列，这是美国明确针对制裁迫害法轮功学员的中共官员进行制裁。这说明美方摆脱了他的前朝，他在这件事情上的缩手缩脚，他的顾忌，在这件法轮功问题上，他敢明确讲话了。既然能开始明确讲话，以后就能继续明确讲话。在这一点上，我觉得他其实还是很有标志意义的一件事。在国际上，对法轮功的声援也空前广泛。全球多国政要组成的对华政策跨国议会联盟7月20号发表声明，支持法轮功反迫害。另外，由加拿大资深国会议员肯特·恩格诺和瑞典国会议员阿尔梅发起的全球政要联署活动，到12月10号已经有35个国家的900多名跨党派议员签名。政要们在声明中要求中共立即停止对法轮功的迫害，无条件释放所有被非法关押的法轮功学员和其他两侵犯。美国国务卿蓬佩奥2020年在尼克松图书馆发表重磅演讲，被视为是美国对华政策重大转变的标志。绥靖政策彻底结束，蓬佩奥呼吁各国盟友联合抵制中共。如果自由世界不改变中共，那就会被其改变。另一方面，中共战狼外交四处树敌，更是进一步催生全球的反共联盟。7月23号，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加州的尼克松图书馆发表重磅演讲，指出中共正在威胁自由世界的繁荣和未来。The free world must triumph over this new tyranny. Changing the CCP's behavior cannot be the mission of the Chinese people. Free nations have to work to defend freedom. 蓬佩奥说，美国与中共接触的传统方式已经失败，如果自由世界不改变中共，那就会被其改变，世界各国必须联合抗共。 Maybe it's time for a new grouping of like-minded nations, a new alliance of democracies. 这场演讲被视为具有划时代的历史意义，标志着美国对华政策的重大转变，由原来的绥靖转为对抗。演讲过后，蓬佩奥出访世界各国，促进自由世界构建反共联盟。八月份，蓬佩奥访问欧洲期间，在捷克参议院发表演讲，指出北京的全球经济影响力使得中共带来的威胁超过当年的苏共。It's not tanks and guns. It's very different from that. The CCP initiates retaliation against innocent parties when crossed. It infamously canceled the PFK Philharmonic's trip to Beijing for something as simple as the mayor's efforts to deepen ties with Taiwan. 蓬佩奥对捷克参议院议长表示认同，表示美国会一如既往支持捷克，并再次呼吁全球团结抗共。蓬佩奥的演讲内容得到众多捷克官员的赞同。布拉格市长赫瑞普随即宣布，随同捷克参议院议长维特奇访问台湾。与此同时，瑞士外交部长凯西斯在媒体上谴责中共侵害人权，呼吁西方国家果断作出回应。德国外交部主管欧洲事务的国务部长罗斯也在德国《明镜周刊》发表评论，敦促欧盟各国组成欧洲队，以同一个声音对北京说话，以免遭中共分化。十月底，蓬佩奥和美国国防部长埃斯珀访问印度，在两国2+2部长级对话上，双方讨论了如何加强战略关系来遏制中共，并签署了地理空间合作基本交流和合作协议。这标志着印度从军事合作完成了正式加入美国防务盟友的历程。就是美国跟印度合作起来，是对中共的这个压轴戏出来了。整个陆地上呢，特别是这个马六甲海峡与印度洋这一块，把印度拉出来以后，中共就是死定了。这次南亚之行，蓬佩奥还访问了斯里兰卡、马尔代夫和印尼，警示各国防范中共，加强合作，共同遏制中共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扩张。当月，美日印澳外长举行四方对话，达成联手抗共共识。11月，
美日印澳在印度洋举行联合军演，四国抗共付诸行动。随后英法两国也决定向印太地区派遣军舰，就连在欧洲以外地区作战比较谨慎的德国12月份也表示近期要向印太地区派遣一艘护卫舰。日本媒体认为这是他们加入对华封锁网的明确表态。中共媒体也说英法德纷纷上场，对华包围圈扩大。此外，美国国务院推出 5G 干净网络计划，在五大领域全面清除与中共有关系的各大中国公司与平台。11月22号，蓬佩奥表示全球已有53个国家、180家电信公司加入这个计划。在组建反共联盟的同时，川普政府也对中共进行强力打击，包括对中共党员及家属赴美实行严格限制，禁止中共统战部官员入境美国，终止多项中共大外宣项目，制裁中港高官，制裁偷窃技术的企业实体等。尤其是对14名中共全国人大副委员长的制裁，被认为给中共政坛投下了一颗震撼弹。此外，今年7月份，在蓬佩奥访问英国、丹麦之际，美国大开逐客令，勒令从事间谍活动的中共驻休斯顿总领事馆关闭。而中共的战狼外交则在全世界引起反感，四处碰壁。8月，中共外长王毅联访欧洲多国，企图离间美欧关系，却铩羽而归。12月，欧盟驻华大使呼吁要对中共的霸凌、恐吓和胁迫式外交、战狼外交说不。最早在中国武汉爆发的中共病毒疫情，由于中共官方的隐匿蔓延到全球，导致了2020年世界性的灾难。至今至少有6000多万人感染，150多万人丧生。虽然中共当局尽力地推卸责任，但全球有多个国家誓言要对中共追责。2020年，中共病毒改变了这个世界，几乎每个人都受到影响。外界是否还记得，在疫情发源地武汉，在封城之前离开的500万人，他们的去向如何？武汉华中师大文学院院长胡亚敏和丈夫赶在1月23号封城前出国，抵达意大利后身体不适，被送到当地医院治疗并确诊，成为意大利的首宗确诊病例。还记得这位吃了退烧药从武汉逃到法国的中国女子吗？她成功骗过了法国机场的发热检测之后，开心地和朋友见面。这是她在法国一家米其林星级餐厅用餐的照片。还有这名30岁的男子曾在武汉滞留，1月6号吃退烧药后搭机顺利入境日本，成为日本确诊首例。万里投毒的还不止这些人。新浪财经在1月28号报道，当时全球各地发现的中共肺炎确诊病例，绝大多数是武汉输入型病例。再来看看这张图，500万武汉人大逃亡的轨迹，疫情的源头来自哪里，更是一目了然。中共官方在那个时候都仍然还在极力的掩盖，这个是导致就是武汉的集中爆发的这个感染人群以几何级数迅速速扩大的最直接的原因，也是导致逃离的500万这个武汉人当中呢，有大量的病毒携带者或者是已经感染者，把病毒传播到了全国乃至全世界的一个最根本。2020年2月，英国南汉普顿大学的大数据团队对封城前离开武汉的6万人的手机与航空数据进行分析，并绘制出了这批人的移动轨迹图表。研究团队在分析结果时提出警告，疫情已经大规模爆发并扩散，所有国家都将难以幸免。而世界卫生组织 WHO 与中共一起撒谎，多次发出疫情可控的错误信息，致使世界各国缺乏防范，加上中共刻意派人买光了全世界的防疫物资，导致各国在疫情爆发时措手不及，损失惨重。And he would have been much better serving the people that he's supposed to serve if they gave a correct analysis. I mean, everything was, I said, China-centric. Everything was going to be fine, no human to human. 回顾疫情关键时间点。1月14号，世卫组织曾基于中共提供的信息向全球通报，并没有发现人际传播的清晰证据。
但中共疾控中心专家1月30号在《新英格兰医学期刊》发表的研究报告却指出，早在2019年12月中旬，武汉就已经出现了人传人。与此同时，中共利用疫情向世界多国出口大量医疗物资，展开所谓的抗疫外交。但许多国家发现来自中国的防疫物资质量低劣，纷纷退货。从1月初开始，美国就一直提出愿意派专家去中国帮助应对中共病毒疫情，但中共却一再拒绝。美国白宫贸易顾问纳瓦罗指出，病毒起源最终会得到解答，中共最终必须为此负责。华尔街日报报道，有越来越多的诉讼在美国联邦法院提起，原告包括企业、个人以及州政府，他们寻求让中共政府对疫情造成的死亡和经济损失承担责任。美国佛罗里达州一家律师事务所3月13号已经代表当地的四位居民以及一个棒球训练中心就疫情对中共提起集体诉讼。美国国会议员也联名写信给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敦促他向国际法院提出诉讼，调查中共政府在疫情期间的隐瞒疫情的行为，要求中共政府对早期应对疫情不当的错误行为负责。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指出，中国对外散播病毒并非第一次，已经对全人类带来重大风险。国会议员克里斯滕森建议收回达尔文港和中国公司租用的农地作为疫情赔偿。印度律师协会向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提出申诉，指出中共精心策划了一个阴谋，在世界范围内传播病毒，要求中共赔偿20万亿美元。英国智库发布报告说，疫情在英、美、日等 G7 国家造成大约3.2万亿英镑的巨大损失。G7 组织可以控告中共政府，并要求赔偿。欧洲议会11月25号通过决议，谴责中共隐瞒疫情，并利用病毒外交对付欧盟。议会呼吁欧盟重新审视与中共的关系。不寻常的2020年以中共病毒造成的世纪瘟疫为开篇，以举世瞩目的美国大选为中场。然而，不管是疫情还是美国大选舞弊，都可以看到中共的影子藏在其中。十大中国新闻之首，让我们一起来回顾美国大选中的惊涛骇浪。中共与2020年美国大选有千丝万缕的联系，其中最引人注意的 Dominion 投票机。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存档记录显示， Dominion 投票系统的母公司从2009年成立到2020年仅有两笔投资，都来自瑞银证券。第一笔2亿美元，时间是2014年12月19号，第二笔4亿美元，时间是2020年10月8号，距离美国大选日不到一个月。而瑞银证券虽然看起来像是瑞士公司，但实际上它由北京证券公司改名而来，75%的股份都由中共政府掌控。瑞士投资银行瑞银集团仅持有24.99%。公司总部在北京，董事会和高管全是华人。正因为此，美国大律师林伍德说， Dominion 公司实际控制在中共手中。而 Dominion 投票机系统的计票则制造了系统性欺诈，仅在密西根州安特里姆县就被发现，把高达68%的川普的票转给了拜登。多位专家证人指证， Dominion 投票系统可以远程操控，并在选举日当晚将数据传送到了国外。而在国外远程操控的黑手之一就是中共。2020年中共隐瞒疫情造成的中共病毒大流行也改变了美国大选的整个生态。民主党控制的州都放宽了邮寄投票标准，导致出现大量非法选票，甚至荒唐到有死去百年的人都投了票。选举日当晚，在川普大幅领先的情况下，6个关键州突然同时停止计票。恢复计票后，形势诡异逆转，拜登得票直线上升，出现了被专家认为是大规模灌票证据的拜登曲线。到底是谁在背后下令几个州一起停止计票呢？It's a huge decision because it gives us a glimpse into what we've been wondering about and what we've been concerned about. I'm grateful that the judge has allowed we the people to see that report and to know what's happening. There's been far too much secrecy and lack of transparency, and this is very good. 大选舞弊事件使更多美国人意识到中共长期渗透对美国的危害。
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大选之后警告乔治亚州联邦议员要警惕北京当局对市一级政府的影响和间谍行为。他今年二月份在对全美州长讲话时提到一份中共智库报告 that assessed all 50 of America's governors on their attitudes towards China. They labeled each of you friendly, hardline, or ambiguous. 蓬佩奥说，无论你被中共标记友好还是强硬，都表示他正在对你采取行动。中共一直有条不紊地针对美国的弱点，在联邦、州、市等各级政府寻找可以对付美国的办法。12月8号，美国媒体披露，中共女间谍芳芳在加州政界专门结交包括国会议员在内的政客和有前途的政界新秀。奥巴马政府时期，芳芳通过参加针对美国市长的区域会议，迅速打入全美范围的政客网络。她至少与两名市长发展性关系。连民主党总统参选人、掌握美国机密情报的众议员斯沃维尔都成为他的囊中之物。乔治亚州在这次大选中无时无弊乱象，强行认证被控欺诈的选举结果。有网友搜出乔州政府和官员与中共不寻常关系的证据。2019年7月12号，乔州州长会见中共驻休斯顿领事馆总领事。7月29号，乔州就签署了购买 Dominion 投票机合约。州长还大力推广与中国建立经贸关系，州政府经济发展署为中共网站设立一个独立网址，但奇怪的是，网址的所有权属于一家中国公司。一年后，2020年7月，中共驻休斯顿领事馆因从事间谍活动被美国政府勒令关闭。12月21号，美国国土安全部代理部长沃尔夫发表演讲时说，中共政府对美国发起了一系列政治、经济和文化攻势。As the acting Secretary of Homeland Security, I can tell you the plain truth. The most long-term strategic threat to Americans, to the homeland, and to the American way of life is coming from Beijing. 美国 CBS 新闻报道说，美国国家情报总监雷克里夫表示，在2020年11月存在中共、伊朗和俄罗斯的外国选举干预。From the intelligence community perspective, we did identify, you know, foreign efforts to interfere or influence. 彭博社、福克斯新闻等披露说，雷克里夫希望情报能准确、诚实地反映出中共干预选举及其他所有情况，而推迟提交有关外国干预美国大选的评估报告。李伍德律师在推特写道：“我们一直被骗说与中国做生意对美国有好处。”但这是谬论，邪恶的中共是想摧毁我们的生活方式和自由。太多美国人跟中共魔鬼做交易，需要醒过来了。2020年已经过去，中共造成的瘟疫正在开始新一轮的肆虐，围绕着美国大选舞弊案的较量也在继续进行。2021年，人类将何去何从？善与恶，正与邪，每个人的选择都至关重要。好，感谢您的收看。最后，祝福大家新年快乐，阖家安康，再会。